大家好，我是老四啊，今天给大家拍一个日常对这个车，维护的一个视频，主要是洗洗链条、打打黄油。这也是一个摩友的车放在这儿了，必然可能有比较多这种视频。那大家说的都对，如果有什么争议的地方的话，大家也根据自己看法来就行，不是一个特别细致的活。然后在下面给大家说说这个摩托车哪些地方日常需要有打一些这个简单的打一些黄油啊。这个第一个这个地方。啊，能听到咯吱咯吱的一个声音，听这边就是它会有比较生涩，然后咯吱咯吱、吱哇乱响的这么一个声音。在我去这个看兄弟们的车的时候，基本差不多10台车里面有8台，这个地方都基本没有什么人去管它啊，导致这个离合的手感变得特别奇怪，包括这个刹车的手感。变得特别生涩，特别奇怪，甚至有的那个兄弟忽剁得太狠的时候，这样刹车的时候还能感觉里边叽扭叽扭在响。还有这些地方，这个地方，啊，能听到吗？清脆的吱扭声啊，清脆的吱扭声。包括这种地方啊，还有这个地方，边撑，它这个边撑就是标准的这个已经有点缺乏维护保养，大家可以看到，你看它可以停在任何一个地方，你看。那这个状态就很容易导致你，比如说你起步的时候踢的时候没踢到位，踢到这个位置它卡在这儿，然后过个坎的时候这个边撑咵就容易打下来。这种状态其实首先有边撑熄火，你有可能会熄火；如果说没有边撑熄火，或者说其他的话，有可能会导致你这个边撑直接打下来，怼到这个压弯的时候或者怎么样怼到这个地上，会发生一定的风险啊。这个风险还是比较大的一个风险，兄弟们，好吧？基本就是打黄油的地方就是这3个，然后我挨个来给大家。打一下这个黄油啊。首先这个地方，首先牛角这个地方，我个人是建议大家拆下来的。然后这个拆卸倒也不是特别麻烦，就这个地方，就把这个地方给拧下来以后，它这牛角就能拿下来了。那我们就这个车我们先拆下来涂一下黄油，然后其他车给大家讲一下，如果不拆下来怎么涂。哦，交出来，终于交出来了。离合这边不太好整其实啊，基本就拆下来以后就是一个这样的状态啊，兄弟们，就这样一个状态。然后来给它简单的打一点黄油，黄油这玩意儿你在那动，夏天它会带一个小刷子，你用小刷子来涂就可以，但是我那小刷子没了，你随便找地上一个小棍什么的都可以。这黄油这东西特别便宜，不要再问有没有什么替代品了，我用的是这玩意儿啊，这叫什么高级合成什么里基酯，这种黄油这东西。因为咱用的不是一个什么很高热呀，或者说很严酷的环境，就个牛角啊，什么边撑这些地方，所以基本是个黄油就行，也不用太讲究啊，就搞一点，往它会发生磨损，就是跟这个地方它有产生磨损的地方都涂上一点。第一个就是这个小眼儿里边，这小窟窿里边，哎，给它告上一点就可以了啊，给它告上一点。那因为它那个，它这玩意儿有个这个嘛，有个小塞子，围着小塞子转圈的嘛。可以给它用这玩意儿糊弄啊，糊一糊。如果这玩意儿脏的话，可以给它稍微清理一下。这应该都是出厂的时候的黄油了。我是昨天晚上才知道，兄弟们基本都对这个涂黄油这个事儿从来不在意的啊。就涂上以后会变得润滑很多。包括它那个刚才不好往外拆，也是因为这里边已经没有什么这个黄油了，都已经在干磨了啊。把它涂上一点。我一般涂黄油相对来说会涂的比较多一些，因为懒得没事就给它弄了，就让它保持这么一个比较丝滑的状态啊，这就对了。然后呢，就是这些地方啊，就是这个上下它会磨损的这些地方，大家能清晰的看到，你不用啊，你看这些，大家也能看到这上面已经有这种比较磨损的、比较清晰的这种磨损的痕迹啊，给它告上一点啊，多了少了也无所谓，不要搞太多。搞得糊的哪儿都是就行，不管你那个是个什么形状啊，反正就是只要有磨损的地方，你就给它搞一点黄油进去。因为它这个黄油这东西涂着会慢慢它自己涂匀，所以你也不用说给它搞得特别匀，就这个地方让它有就行了啊。装上以后就是这样，它里边现在这个时候基本就所有磨损的地方都是满满的黄油了。这个离合这个地方不好拆，大家装拆的时候，如果你自己操作不了，一定要找师傅，记得啊，不要拆离合以后骑不走了，骑不到师傅那儿。
怪一下，然后装上以后基本就是这样的效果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比较多的这种油，它就没有那个滋哇乱叫的那个声了啊。如果说你的这个不是因为牛角的磨损，是因为这里面的线已经磨了，那你可能就要换根线，或者说给它加一些别的这个润滑的方式了。但它这个就这个车的话，几年内一般来说里边的线都不用换，就把这个地方搞一下就可以了。现在就已经非常丝滑了，挨上来以后稍微这样捏一下，它也非常丝滑。如果说涂的比较多，比如说像我这样，就让它保持这个状态以后，你把它稍微擦一下，把它多出来的特别多的这些东西稍微擦一下，看起来可能就没那么恶心了。就这样一个状态，基本就没问题了。然后说一下，如果说你说老四哥我不想拆下来牛角啊，我是建议拆下来涂的。如果说你不想拆下来涂，那也可以啊，就以刹车这边为例子。啊，你就看它哪些地方会产生这个比较大的这么一个磨损啊，你包括这个地方，我还是建议大家，包括它就是压活塞的这个地方啊，这儿正常来说都应该是有一点油是比较好的，它这下面的橡胶也不容易裂。如果你不想拆下来，那也没什么太好的办法，你就这么给它糊动嘛，往上糊嘛，你只能就这样往上糊嘛。啊，尽可能的把能润滑的地方都润滑到。细点。我地上捡了一根不知道是什么线，这比较细。我操！这样给它往里鼓捣，往里鼓捣。我建议还是拆下来啊，不拆下来的话，可能不是特别好搞，就搞的效果不会特别好。但是如果说你就是不想拆，应付一下也可以，就是让它通过这个磨，把它这个黄油都给它磨进去，然后压到底，把它露出来的这些地方给它高一点。啊，然后让它进去，那只不过你中间这个旋转的这个地方，它就没那么好搞上去了，啊。就是如果你不拆的话，基本就只能这个样子。你从外面尽可能的去给它涂一点。我建议还是把它给拆下来，把这个转子什么的，就中间转的这个地方，都给它涂上一点黄油，这个声音就会好得多，然后手感改善也都会比较明显。然后就是这脚踏这个位置，上面那儿我一会儿会给它拆下来重新涂的啊。然后就是脚踏的位置，这样滋妞乱响啊。这个一般方法有两种，第一种你可以直接给它涂上一点那个什么，你看，来的不用关，给它涂一点这种，喷一点 WD-40啊，就男人的香水 WD-40，把它磨损的地方都喷上一点，应该就 WD-40见效是比较快的，马上它就变得一点点的磨损都没有了啊。但是这 WD-40它的问题就是不太持久，你过个2天以后，它就又开始滋哇乱响了啊。我个人建议是你搞一点 WD-40这样上去啊，我不清楚这两种东西会不会相克，但我实际使用起来没啥事儿。然后给它和一点黄油啊，这玩意儿就一般就不建议大家拆下来搞了，就没必要啊，这玩意儿就没必要拆下来搞了。给它这个磨损的连接处啊，给它黄油往里怼一点，然后这样搞一下。黄油这玩意儿非常便宜，而且非常的抗用啊，你用了很久，这个都用不完，所以说也没有必要给它搞得特别省。只要你不嫌脏，黄油这玩意儿基本属于一个随便用的状态。当然，最好的方式你能把它给拆出来，然后给它里边这个转子这个地方都涂一点黄油是最好的。那如果没有的话，就喷一点 WD-40，然后把主要转的这些地方给它告上一点黄油啊，一般来说也会起到一定的效果，然后就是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我强烈建议大家先用 WD-40稍微清一下，稍微画一下这个上面的这个成年老油污啊。如果你那儿特别干的话，可能就直接涂就行啊，然后稍微喷一下。
然后这样动一下它啊，喷上 WD-40以后一定要这样动一下，啊，每个磨损的地方都让它该碰到的都碰到啊，然后再上一点黄油。其实它这种地方基本出厂的时候，它本来里边上的就是黄油，WD-40的好处是它这些缝儿什么的都能进去，黄油的好处是它比较长效持久啊。当然，最好的方法还是你把它拆下来以后，清洁个干干净净，然后把这个之前上面的脏的地方全部给它搞掉，然后给它全部上成干净的黄油，那是最好的方法。但是如果说你只是日常的保养维护，不像它这么年久失修的话，基本就这个状态也就可以了，基本这个状态也就可以了，包括后面这个脚踏的地方啊，都可以搞一点。太脏了。就给它随便糊一下就行，这玩意儿其实讲究头没那么大啊，全部搞好以后，感觉他妈有点恶心，就拿个布稍微把外面这些地方暴露出来这些黄油稍微擦一擦，就让它进到这个该摩擦的地方，然后不摩擦的地方稍微给它擦一下就可以了。那看着不那么恶心，主要是其实这黄油在外面裸露着，问题倒也不太大，一般来说不会沾特别多的灰啊，基本就这个样子。那基本弄完以后他们基本就运作都很丝滑了，而且这个黄油多长时间搞一次呢？一般可能半年啊，3-4个月。反正你感觉这个地方开始滋哇乱响了，你就给它搞一点啊。现在的状态基本这个就是最佳的状态了，非常非常好的这样一个状态。跟刚才那种滋哇乱叫的状态就不一样了啊，因为它这个地方现在这些地方有一个 WD-40，然后在这个面和面磨损的地方呢，它有了一个黄油的润滑。黄油主要还是这么个作用，上面这儿也是啊，稍微给它把这个多出来的给它擦一擦，这样基本就可以了，离合这边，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就非常非常的丝滑了啊！它不仅是丝滑的问题，它特别的润。它捏起来以后不是那种特别爽利的那种，它是一个非常润的那种手感啊，好吧？那基本就是这样一个状况，兄弟们。然后大家如果对这个事儿还有什么问题的话，咱们后边再交流，好吧，兄弟们，先就这样。可以简单的看一下这个链条现在的这个状态啊，不知道能不能看得清楚。反正是已经不算特别好了，你包括这个地方都有一点点磨了啊。我个人的建议是，洗链条这个活呢，最长就你这骑个几百公里啊，1周10天就得去。如果干巴了，就补点油啊。像到这种程度，你就可能得给它洗一洗了，就已经完全没有这种状态了，就得简单的洗一洗了。你帮我拍吧。那我们这次日常洗链条拍这儿，日常洗链条会用到的东西就是这个一个链条清洗剂啊。我们这个买的是比较便宜的这种什么赛领的，我这个视频不带货啊，因为这玩意儿便宜。还有一种比较好的是直接滋，跟那 WD-40似的那种直接从罐里喷出来那种就相对来说贵一些。然后我们用的比较多的可能就用这玩意儿，那种效果比这玩意儿好，但这玩意儿便宜啊。这玩意儿就是兑上水，我一般兑水兑的也比较多啊，比较省钱嘛。它这一瓶好像才几十块钱，特别便宜。就给它找一小罐往里边一兑就行了。其实也没有啥具体的这个。这可能兑的都有点稠了，我感觉。我们平时就兑一点点，因为这玩意儿就主要是个省嘛，啊，平时就兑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这边这个就是一个一会儿要用到的，这个是一个固体的链条蜡，大家能看到，它是这种弧度啊，跟浆糊似的这种固体的链条蜡。啊，这玩意儿是这个一个普通的一个油，它喷出来就是这个
正常的这种咋了？没事，你垫一下就开始。它喷出来就是这种啊，就这种油状的这个玩意儿，尽量不要用手摸啊，我是给大家展示一下。然后这种呢，就是这是一个除锈剂，然后这是一个保护蜡啊，就是这种半固体的一个链条蜡啊，就这样。它是一个这样的状态啊，就是有点像，这是有点像什么？有点像泡沫还是什么玩意儿？这种状态。我们今天应该会用这个啊，这个是我平时比较用的比较多的，是无味的一个链条保护蜡，那还可以啊，还可以。好吧，那我们就废话少说，简单的来给大家看看这玩意儿到底怎么搞。第一步就是先给它喷上这玩意儿清洗剂啊，都给它喷一点。要记得，我要不断给大家强调的是，洗链条，兄弟们只能用手在这拨这个轮胎。任何情况下，不管你是在涂清洗剂，是在洗、在擦，还是在你涂蜡的过程中，都一定不要怠速操作。任何人告诉你可以怠速操作，什么我操多少次没有用，我都告诉你纯他妈是运气好，知道吧？这玩意儿开着怠速在这洗链条，被压了手的摩友不多说，千把来个摩友肯定有，很多都是比较成熟的师傅，都能把手给压了。所以千万不要带着这个怠速咵在这洗啊，标准的错误行为。再次强调，标准的错误行为，兄弟们，因为你转的时候这样是往前转的，你手放在这儿很有可能压进去啊。我建议大家正常就往后这样转，用手拨着来啊，这是比较好的。然后让它静置一小会儿，让它稍微这上面的油污让它稍微化一下啊，稍微静置个一小会儿。然后大概静置个几分钟以后啊，你就可以用这么一个玩意儿，这么一个刷子，就是你买链条清洗机的时候都会送这么一个这样的刷子，就可以给它刷了啊，就这样。这样一个刷子，它能刷到这个3个角嘛，这样刷，也不用太使劲，不用跟打架似的，你就大概这么刷2下，主要还是靠把它已经溶解了的东西给它刷下来就行。这样刷，一定这个过程也一定是用手拨着刷啊！再次强调，兄弟们，这个过程也一定是用手拨着刷，千万不要怠速刷啊！哪个师傅教你怠速刷，不用答应他，他想害你。就这么刷，因为这样刷的话，只能刷到3面，它前面那面刷不到嘛，就是我们看不到的那面刷不到，所以等会儿再换个方向再来刷一次。OK， 这样基本就刷完一圈，刷完一圈以后，把这玩意儿换成这个方向，它这样就能刷到里面和下面了嘛，就再刷一次啊。它这个链条还是一个比较新换的链条，不是一个特别脏的链条。这是一个脏手的活，就正常你刷的话，可能这个时候就已经会留下来很多那个黑色的汤水的。因为我们这边这玩意儿基本都是也不要钱不要啥的，所以他们没事过来可能洗的比较勤一点。你加这个后挡泥瓦真他妈的影响洗链条。然后基本就刷成这个状态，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时候如果用这玩意儿稍微洗一下，大家就可以看到啊，它就是一个相对比较干净的状态了啊。然后到这一步呢，以后呢，有的人喜欢用这个水冲一下，有的人喜欢用这个布擦一下，其实2个都可以。我一般是会用水稍微冲一下，然后再用链条，再用那个布擦一下。那今天就简单还用这玩意儿给大家简单看一下。我先擦一段给大家看看啊。找一块比较脏的布啊，你洗链条那个布就一直把它用来洗链条就可以了。大家可以看到，基本这个虽然说这种比较便宜的链条清洗剂，但洗完以后还是能把它洗出来个状态的啊，大概这么一个样子，好吧？然后我就去拿这个水把它冲一下，然后用链条把它擦干净。咱这管能通到，因为用的这个
清洗剂它是一个水溶性的清洗剂，刚才都看到了吧，掺了很多的水，所以一般用这玩意儿清清就可以。然后大家用水枪，如果要用水枪呲的话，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水枪的水压不要太高啊。用一个正常，你用一个这个有小点的这种水枪，你把头一去，这样可以。或者说你就正常用其他的清洗剂，或者说你找点清水放那个喷壶里给它喷一下，都是可以的啊，都是可以的。俺洗的。OK， 这就基本算洗个差不多了啊，就也不用搞得说特别干净，毕竟这个链条这玩意儿也就是个日常使用啊，就是让它注意让它不要打结，不要有太多的油污打结就可以了。可以看一下它有没有这个疙瘩的地方。然后洗链条的时候，一般会检查一下这个链条的松紧啊，其实这种检查方式是不对的，要把车放下来以后去检查啊，它这儿会写着大概有个多长的这么一个调动范围，它这个还算可以，没什么大问题，没什么太大问题。你链条为什么感觉洗的不干净？之前用的什么链条油啊？在哪用的？我们这链条油不好。然后这个时候用一个布把它给擦干。大家如果干这个活的话，尽量戴上一个手套啊，不要学我这个直接用手在这儿弄。戴一个手套来说，相对来说安全度什么都会高一些。尤其在擦这个链条的时候，兄弟们一定不要怠速，一定要记得千万不要怠速啊，千万不要怠速在这儿擦这个链条，就是用手就可以了，用手拨一下。然后擦一下，也不要边拨边擦啊！这为了安全，你洗个链条不值当冒那么大风险。主要是它这俩收险跟风益不是这个风险跟收益太不均等。你就洗个破链条，你冒那么大风险，完全不值得。用布把它给擦干，把刚才那个什么清洗剂啊和这个水全部都给它擦干掉。然后今天给大家用的是这个链条蜡啊，我们就我平时最爱用的链条蜡，我个人觉得这个蜡比油强，就是那油会到处甩的特别厉害，甩的到处都是，然后甩轮毂啊哪儿到处都是。你在上蜡的时候最好如果有这个纸壳的，能把这儿稍微做一下保护，省得喷到轮毂上以后不太好看。实际上是喷到轮毂上也无所谓，尽量不要喷到轮胎上，喷到轮胎上可能会滑啊，喷到轮毂上问题是不大的，只不过今天拍视频嘛，为了好看点。我们给它稍微保护一下啊，然后这个喷的时候呢，有的人特别会注意什么给这个什么连接的地方都喷上，其实没啥太必要。它主要的润滑还是靠油封里面的油在润滑。你正常的这个喷这个东西就是防止它打结，起到一个防锈啊，然后简单的外观的一个润滑的一个作用啊，就是让它油乎乎的，不要沾太多的这个水，然后让它产生这个容易氧化这么一个条件，好吧？简单的喷一下就行啊。我会喷的比较多，我一般喷蜡的时候会把这个链条这儿，外边也全部都给它喷上蜡，就让它全部油乎乎的，它就没那么容易那啥，没那么容易生锈啊，所以我会喷的比较多。大家的话根据自己的喜好来喷就行啊，这个东西喷上点就行。然后我一般大概会喷到这种状态，就是它整个链条上几乎都已经布满了这种链条蜡啊。然后这种状态，它由于它是蜡，所以它不会甩的特别厉害，它不会像油一样甩的这个轮毂上到处都是。这种就是这种半固体蜡它的好处。当然说你说我用那个啥行不行？我用这个
链条油行不行？道理一样的。然后你如果嫌这个不好看，就把这个喷到这盘上面，这个稍微擦一下啊。我一般就连擦也懒得擦，但是要盖着吧，问题也不大。就不擦也没什么关系啊，擦一下可能会好看一点。啊，然后大概就把链条给搞成这样的形状，一般来说就算问题不是特别大了啊，不是特别大了，喷的还不够多，但是拍视频就基本你喷到这样就可以了，就保证它这里面都有，然后外面这个表面上也全部都覆盖了就可以了，多喷点吧。就如果说你日常你的链条不是特别脏，但是只是稍微有点显干的话，你就只是给它一般来说补一点油就可以了啊，稍微补一点就可以了啊，内外侧都给它这样喷上一点，这样会起到一个比较好的这么一个防锈的效果。然后稍微静置一下以后，把这个让这个轮胎稍微转2圈啊，稍微静置一下，静置一下以后就可以把那把钥匙给我。在这个过程千万不要有任何人去碰这个链条，在你这个链条清洗或者上蜡的任何时间里都不要怠速啊，都不要怠速。只有在你结束以后，让它原地让这个油稍微让它润滑一下的时候，再去把车打着。在任何清洗和保养期间都不要把链条打着。再强调一次啊，都不要把车打着。基本这样问题就基本链条我就会搞成这个状态，大家可能觉得看起来不太好看啊，但是根据我这个实际的感受下来，就是上面有一些蜡的话，不是特别的沾脏，没有大家想的骑个一段时间以后马上就会变得那个黑乎乎，它跟链条油好像不太一样，大家可以看这个，这是我的车，大概是几个月前涂的蜡啊，大家可以看到上面，它就基本还是这个颜色。不会有那种，现在就是一个淡淡的油乎乎这个状态，不会大家想象的那种黑乎乎的，这大概有个从年前到现在都没有清洗过的啊，大概就是这样一个状态，一直在骑啊，可以摸到现在还是一个比较还是有点油的这种状态，没有到那种黑乎乎一坨脏的那种状态，就说明它这个链条蜡还是比那个油实际感受起来还是要稍微那啥一下，看这个位置大家能看到，这是当时喷多喷出来的。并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黑那么脏，对不对啊？就所以我个人是这样保养的，但是这样保养到底有没有什么坏处，有没有什么好处，我也不太知道。反正我个人就这样实践下来以后，效果都还不错，好吧？这链条大概就处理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然后我们下面给大家说怎么打黄油。